大家好，我是乐乐姐姐，我要跟小朋友们说说养蜂人家第一章。养蜂人家人物介绍：蜂爸、蜂妈、小蜜、小蜂、树爷爷、小苹果、小丽。这个故事在说着养蜂人家，他们见到面了，所以他们就要开始来蜜蜂，来认识蜜蜂，也来认识虎头蜂和蜜蜂的差别，也认识了他们的生存环境了。所以我们这一章也讲到了要怎么来认识蜜蜂和蜜蜂的身体构造。养蜂人家，山阴树下的老屋炊烟缓缓升起，也因一家人在森林里的树医生，也就是树爷爷的安排下，搬到早安森林已经好一阵子了。每天全家人对着这里的生活都充满了期待，尤其是哥哥小丽和妹妹小苹果。叮，烤箱里飘出阵阵的香味。一大早，喜欢下厨的野鹰太太烤好了香喷喷的松饼，孩子们帮我把松饼送去给树爷爷。哇，好香！小丽流着口水说：“我也有我们的份吗？”小苹果问。当然有，我烤了很多，你们可以跟树爷爷一块儿吃。妈妈说：“太好了，我等不及想吃了，我们赶快出发去树爷爷家吧。”小丽说。于是小丽和小苹果提着妈妈烤好的松饼，出发前往树医院。树爷爷，我们来了！小丽和小苹果大喊。枫香树下就是树医院，兄妹俩常常过来找树爷爷玩，当他的森林小帮手。今天树爷爷又会在哪里忙呢？小丽和小苹果四处找树爷爷，绕到后院时，看见院子里摆满一个个木箱子。这里一箱一箱的是什么呀？小苹果疑惑地问。我也不知道，要不要打开来看看呀？小丽靠近箱子，正想伸手去碰，突然背后传来警告的声音：“不要动它，这是我们家的蜂箱！”两个小男孩异口同声喊着。小丽和小苹果被突如其来的叫声吓了一跳。对不起，我们是来树医院找树爷爷的，请问你们是谁？刚刚说这是我们家的蜂箱。小丽和小苹果这才听清楚，所以里面有蜜蜂。还好有人提醒他，如果没有人提醒他，一打开好多蜜蜂飞出来，他们早就被吓得逃跑了。嗡嗡，一只蜜蜂朝兄妹俩飞过去，小苹果惊慌地躲到小丽身后，大叫：“啊，小心！”听到尖叫声，树爷爷连忙跑过来看。原来是小丽和小苹果啊！小蜂、小蜜，你们俩也来啦！小蜂、小蜜兄妹俩站得远远的，问着：“你们好，我们是小蜂、小蜜的爸爸妈妈，蜂爸、蜂妈也跟着过来。我们是树爷爷的朋友，那些蜂箱是我们家的啦。”
树爷爷拉起兄妹俩，笑哈哈地说：“跟你们介绍，这是小丽和小苹果，他们是野鹰家的孩子，就住在离这儿不远的山樱树下。”接着树爷爷又说：“这是风爸、风妈，还有小蜂、小蜜，他们是养蜂人家。”小丽和小苹果睁大眼睛问：“为什么你们会把蜂箱放在树医院呢？我们会在这儿住上一阵子。”小蜂说：“这儿的花草是我们家蜜蜂最爱的。没错，每一年到了花期，小蜂一家人都会来树医院，让他们的养的蜜蜂能好好的采蜜。”树爷爷说：“每一年，所以你们经常搬家吗？”小丽说：“我们才刚搬过家，很累人的。”小蜂说：“你听过竹花草儿居吗？这用来形容我们养蜂人家最适合了。”这时小蜜也说：“竹花草儿居，就是哪里有花，我们就到哪里。”好特别的一家人哦！小丽和小苹果惊讶地说：“原本安静的树医院，因为养蜂一家人和小丽、小苹果一下子变得热闹许多。”树爷爷开心地说：“小丽、小苹果，你们带了什么东西呀？走，我们到院子里坐坐吧。”微风轻轻吹拂着，小丽和小苹果打开提篮，一股香甜的味道扑鼻而来。树爷爷说：“这是什么好吃的啊？该不会是野鹰太太拿手的烤松饼吧？”树爷爷，您的鼻子真灵敏，没错，是我妈妈做的松饼。小丽说：“妈妈说要请您尝尝，谢谢您在我们搬家时帮了不少忙。”“呵呵，不客气，我才要谢谢你们，特地送来点心呢。”树爷爷笑着说：“一片片烤得金黄焦香的松饼，马上吸引大家的目光，忍不住直吞口水。”蜂妈说：“这松饼淋上我们家的蜂蜜，肯定好吃100倍。好主意！这是早上取好的蜜。”蜂爸打开蜂蜜瓶盖说：“刚出炉的松饼，搭配刚酿好的蜜，简直是绝配，代表很好吃。”开动喽！淋上蜂蜜的松饼，一口口香甜的滋味，让大家吃了赞不绝口。松饼松松软软的，太好吃了！小蜂大口吃着，淋上蜂蜜更好吃了。小蜜又拿了一块。当大家吃得正开心时，忽然有个小黑点快速地飞向他们，不停地在四周盘旋着。“啊，又
有蜜蜂来了！小丽挥舞着手，惊慌大叫。小苹果吓得赶紧躲到桌子底下。只是一只蜜蜂，你们俩不要怕成这样，快出来吧！小蜂说。现在现场除了小丽和小苹果，大家似乎都不怕蜜蜂。小蜜说，这是一只采蜜的工蜂，我想它大概也被蜜松饼给吸引过来了吧？蜜蜂会蛰人，你们都不怕吗？小丽胆怯地说。你忘啦，我们是养蜂人家，这些蜜蜂可是我们的宝贝，怎么会怕呢？小蜂说完，小蜜也跟着点头附和。小苹果抢着说，你们没听过蜜蜂蛰死人的新闻吗？树爷爷说，你们说的蜜蜂应该是指虎头蜂吧？对，就是虎头蜂。小丽说，你们搞错啦。蜂爸说，虎头蜂和蜜蜂不一样，虎头蜂是体型比蜜蜂大，是一种具有毒性又凶狠的蜂种，攻击性强，会猎捕昆虫来喂食幼虫。它的蛰针有剧毒，可以重复使用来蛰人，但这只蜜蜂就不同啦。蜂妈接着说，它是采蜜的蜂，以花蜜、花粉作为食物，虽然一样有蛰针，但一生只能蛰一次，蛰了以后自己就会死掉，是比较温驯的蜂种。蜂类拥有蛰针，是它们与生俱来的特征。不过无论是什么蜂都不会无缘无故主动攻击人。树爷爷笑着说，像这只蜜蜂只是路过要去采蜜，不会乱攻击人的。不过你们刚刚惊慌的大叫或拍打，反倒让蜜蜂以为你要攻击它，就有可能发生意外哦。原来如此，我们小声一点。小丽和小苹果从桌子底下出来，悄悄地说着，树爷爷，我们不要接近蜂窝，是不是就安全了呢？小丽问。这当然是保持安全的方法，不过只要做好防护措施，一点也不可怕。树爷爷回答。看到小丽和小苹果这么担心，蜂爸说，我们每天跟蜜蜂相处其实很安全的，我带你们好好认识蜜蜂，就不会害怕了。吃完松饼，该开始工作咯。蜂妈一边拿起铁壶，一边对小蜂和小蜜说。这时养蜂一家人
各自戴上有纱网的帽子，一副准备就绪的模样。来，我也有。当你们准备，树爷爷拿出有纱网的帽子，帮小丽和小苹果戴上。这时，刚刚路过的蜜蜂就像领队一样，带头飞向树医院的另一边。走吧，那只蜜蜂正为我们带路呢。风爸说：“请问乐乐小姐姐，养蜂人家要筑什么草而居啊？是水草呢，还是什么草呢？筑花草而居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蜜蜂会吃，会吸花蜜。哦，那请问在这里面介绍到虎头蜂和一般的蜜蜂、小蜜蜂嗡嗡嗡的有什么不一样呢？不一样哦，就是虎头蜂的针是有毒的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是虎头蜂咬了一次人，还可以再咬第二次。再来蜜蜂，就是第一点是，它的针是无毒的，还有它咬了一次人，它自己就会回天家了。好大的不同哦，还好我们有认识。那如果说在野外遇到蜜蜂，我们要怎么反应啊？我们的反应就是，好像不注意到，不过就是不需要像故事里面的挥来挥去，反而会让蜜蜂感觉要攻击它，所以蜜蜂也会返回想攻击。所以我们要镇静的赶快离开就好了，是吗？那请问在第一章哪一个部分让你觉得描述的很有趣或者很有收获呢？很有趣、很有收获的就是我读了这个故事，我也想流口水了，因为他们吃了蜂蜜口味的松饼。请问小姐姐有什么提问呀？有哦。第一题是小朋友有吃过松饼加蜂蜜吗？还有这个小朋友吃过的话，味道是什么？可以来形容看看吗？还有第二题，小朋友听完这个故事以后，小朋友对蜜蜂有什么认知？也可以跟爸爸妈妈说说看哦。这些提问，小朋友都想完以后，都可以再跟爸爸妈妈聊一聊哦。拜拜。